大家好，我叫海日孤里，是长吉州吉木萨尔县第2幼儿园大8班的老师。我非常喜欢幼儿教师这个行业，每天和天真活泼的小朋友在一起，特别的开心。小朋友们好，老师好。今天呀，我们要和小朋友一起进行建构游戏。你心目中的幼儿园是什么样子的？我心目中的幼儿园五彩色的，非常好看，像城堡一样。小朋友们，那么我们现在去建构室搭建我们的幼儿园吧。今天呢，我们开展了建构游戏，孩子们呢通过各种各样的积木一起去搭建，和自己的伙伴一起去合作，有助于提高他们的创作能力和动手操作能力。大家好，我叫名字是迪迪亚，我们现在是拼积木啦。这就是我们班的迪丽尔小朋友，他在幼儿园特别开朗，喜欢和小朋友一起玩。但是他刚上幼儿园的时候性子比较急，但是现在慢慢的有耐心，更懂礼貌了。我从事学前教育事业已经有8年了，每天和小朋友一起做游戏、唱儿歌，我觉得特别的开心。迪丽亚他特别喜欢弹吉他，平时在家他一弹吉他，他妹妹就跳舞，还叫他爸爸还要叫我一起跳。